大家好，我是圣恩，好久不见。距离我上一次的教学影片已经快要一年这么久了。那这段时间一直在思考接下来影片要怎么拍比较好，所以就花了一段时间。久违的影片呢，今天我要来介绍一项产品，叫做 String Tie， 中文翻译叫绑旋砖或者绑旋块。那总共有六个。那一般来说呢，是绑在古典吉他上面，但是因为我古典吉他比较少在弹，比较常弹的反而是乌克丽丽，所以我想要试试看把它绑在乌克丽丽上面有什么不一样。这个绑弦砖的用意呢，就是为了要改善传统的绑弦方式，进而提升对音色的差异。那至于它音色变好或变差呢，这个就见仁见智哦。那它还有几个好处，第一个是让你换弦变得更简单又更快，那第二个是让它可以张力，它的弦的张力能够集中在末端这边，琴桥的最后 ，bridge 的最后这边，让音量提高。那还有一个就是防止这个琴桥，因为在绑弦的过程，或者是长时间这样绷着的状态下，琴桥会磨损。对，好，所以有这几个好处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试听一段我还没有换上绑弦砖之前的声音。那换之前跟换之后，我都会用同一套弦。那我们来听听看吧。以上呢就是乌克丽丽在换了绑弦砖之前跟之后的差异。那对我来说，它的音量变得比较大，它的张力变得比较紧绷一点，那震动也变得比较好，就是当你贴在琴身上拨弦的时候，它那个震动的感觉更好，更平顺了一点。那它的延音也变得稍微长了一点点。那不知道对你来说听起来差别是什么。好，以上就是今天绑弦砖的介绍。那如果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欢迎帮我订阅、按赞、加分享，然后也可以到我的 Facebook 的专页帮我按个赞，谢谢大家。